李宗子先生说，他说肺为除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也就是说，脾胃我们呼吸会不会变成痰？不会了，都看你吃什么。以前啊，我认识一个老太太，她就是咳嗽不止，痰很多。去找我的第一个老师啊，就是施洪英大夫。施洪英大夫说：“哎，你吃太饱，你饿他几餐，你的痰就会变少。”哈，真的吗？就饿了几餐，哎，痰真的变少，就不咳咯。所以那就是什么？脾胃才是生痰的，没有吃很多东西，它生不出痰水来，哎，痰水就少了，就不咳哦。这个是一个好方法啊。所以以前的人啊，没钱的人怎么办？有钱的找医生，没钱的怎么办？饿吧，对不对？那以前的人啊，当然觉得这个是很可怜呐。现在的人还有好处啊，能够什么减肥啊，对不对哈？减肥，我常说减肥哈。以前台湾有卖一种药布，很厉害啊，一贴2个礼拜，少7、8公斤，这么厉害。你说这么厉害药布在哪里买？贴哪里？我说贴哪里？贴嘴。你贴起来不要吃，你就瘦了。